在那样的地点，但结账的时候却比想象中便宜。要吧？是我托比啦。今天来了永康街的东门饺子馆，入场前是满满的小菜柜，小菜的选项非常多。在饺子馆里点了饺子，抬头一看才发现其他桌都飘散着浓浓的人间烟火气。锅贴一登场的视觉感蛮讨喜的，也是厚皮的路线，底部是一种类似油炸面饼类，吃得到精细的脆，一入口有够夸张，汤汁非常肆无忌惮。水晶坐在对面咬下去会以为它还没熏糯的那种口底，内馅的味道偏淡，但混合两种辣椒跟醋，完全是吃得很尽兴。点炒饭跟炒面通常是为了图一个家里没有的大火锅气。炒饭饭粒很分明，木须炒面酱油味很浓。人生第一次看到酸辣汤居然可以把酸辣分开放，对于带小孩的父母贯彻家庭教育非常有帮助，可以不用发生那种父母自己一碗一碗的喝着汤，然后一直叫小孩喝水，说喝水对身体多好的矛盾情况。对了，人生第一次看到最完整的剩菜，隔壁桌离场时，桌上完全是处于每道菜只吃一口，一盘水饺10颗还剩下6颗的那种情况，吃巧不吃饱的具体在我面前体现了。下次见，拜拜。